那是斯图加特郊区一家汽车零部件工厂。周四凌晨5点40分，车间的荧光灯把水泥地照得一片惨白，机器的轰鸣声从四面八方涌进来，震得人耳膜嗡嗡直响。我穿着橘色反光背心，推着清洁车从3号产线旁边慢慢经过，鞋底踩在油迹斑斑的地板上，发出细微的吱呀声。我在这家厂打零工已经快3个月了，工种是清洁工，德语叫 Reinigungskraft， 听起来挺体面，实际上就是拖地、擦机器外壳、清理废料箱。时薪12欧，比最低工资高一点点，够交房租，够买菜，剩不了多少。路过3号产线最里面那台 CNC 数控加工中心的时候，我的脚步忽然顿住了。声音不对，机器还在正常运转，指示灯全绿，显示屏上的数据滚动着。旁边的操机工一只手托着下巴，困得快睡着了，完全没注意到任何异常。但我听出来了，在机器均匀的轰鸣声里，有一个极细的、断断续续的金属摩擦声，像一根头发丝夹进了齿轮里，说有又没有，说没有又偏偏在，每隔大概7、8秒出现一次，时间很短，不到半秒就消失了。我把清洁车停在旁边，侧着耳朵听了将近20秒。周围没有人注意我，夜班工人困得眼皮直打架，没人在意一个推清洁车的中国女人为什么突然站着不走了。我蹲下来，把手贴在机器侧面的金属壳上，震动从钢板传进掌心，是那种细微的、节律轻微失调的颤动，跟正常运转时的手感不一样，频率比标准值高了一点点，就那么一点点，像一个人走路时右腿微微发颤。外行人看不出来，但懂的人一眼就能认出来。我认识这种感觉，这是主轴轴承的早期磨损信号。如果是德玛吉这个型号，大概率是润滑油路出了问题，内部积了细小的金属屑，摩擦系数上升，再跑2到3周，轴承就会进入加速磨损阶段，到时候精度偏差会超出公差范围，整台机器要停线大修，换一次主轴总成，没有10几万欧元下不来。我在国内做过7年机械工程师，其中3年专门负责数控机床的维保，这种声音我闭着眼睛都能判断。但这是在德国，我是一个拿着清洁工合同的外来零工。我直起身子，在工具车的小抽屉里翻了翻，找到一瓶主轴专用润滑油，那是我上周整理工具间时顺手放进来的，型号是 ISO-VG32， 跟这台机器的要求对得上。我打开机器侧面的注油口护盖，拿油枪轻轻注了大约10毫升进去，然后按了一下操作面板上的主轴暖机程序，让它低速空转3分钟，把油脂带进轴承里，再换回正常转速。听了听，那个细小的摩擦声轻了一些，但没有完全消失。我又调了一下液压系统的背压参数，从68bar往下调了3个单位，让油路压力稍微释放一点，给轴承减轻一点点额外的镜像载荷。整个过程不到8分钟。我把护盖盖回去，把工具放回去，推着清洁车继续往前走，就像什么都没发生过。那个困得快睡着的操机工始终没有抬头。第2天早上交接班的时候，夜班领班 Marcus 在白板上写了几行交接记录，没有提到3号产线的任何异常，机器照常运转，日产量达标，一切正常。我把清洁车推回储物间，换下反光背心，骑上自行车往公交站走。天还没亮透，路边的行道树在风里抖着，落叶打在脸上凉飕飕的。我给老公发了条微信，说今天顺手处理了一台机器，可能没什么用，也可能有点用，说不准。老公回了个问号，然后说你就是闲不住。其实我也不知道自己在想什么，可能只是职业习惯，可能只是忍不住，
明明看出来了，明明知道怎么处理，就这么走过去装没看见，实在做不到。但我也清楚地知道，我只是一个临时清洁工，没有任何资格去触碰生产设备。厂里的设备维保是有专职团队的，德国人在这件事上规矩很严，你越权操作是要出问题的。所以那8分钟算不算我做了一件有点出格的事，我心里也没底。日子继续过，第3天、第4天、第5天，3号产线正常，机器运转正常，没有人提起任何事。我推着清洁车绕着车间转圈，偶尔会多看那台机器2眼，声音已经明显平稳了很多，那个断断续续的摩擦声基本消失了。我在心里悄悄松了口气。第6天下午，车间主任托马斯把我叫住，我以为是例行的卫生检查，把清洁车往旁边一推，跟他站在一起。他拿着一张表格，指着上面的几个数字问我，这几天你负责区域有没有特别注意什么？我心里跳了一下，用磕磕巴巴的德语回答说没有，就正常清洁。他嗯了一声，低头在表格上写了什么，然后让我去了。第7天的清晨，我刚换上反光背心，储物间的门被推开了，进来的是维保工程师组的负责人克劳斯。他是个50岁左右的德国人，寸头，眼睛很蓝，说话声音不大，但在车间里大家都怵他，因为他眼睛毒，哪台机器有问题，他转一圈就知道。上个月有个操机工因为擅自修改了切削参数，被他当场在全体员工面前训了10分钟。那个操机工站在那里红着脸，几乎要哭出来。克劳斯进来看了我一眼，说你是那个中国来的清洁工？我说是，他说嗯，然后就走了。我把手缩回袖子里，手心出了一点汗。第8天上午，我到的时候，车间门口停着3辆不认识的车，不是工厂平时的车，是那种一看就很贵的商务车，牌子是慕尼黑的，车牌号我记住了，因为太气派了。我骑着自行车从旁边过去的时候，忍不住多看了2眼。进了车间，气氛不对。平时吵吵闹闹的车间里，工人们说话都小声了，好几个领班凑在一起，眼神往3号产线那个方向飘。维保团队的人全都聚在那一块，还有几个穿西装的人，拿着平板电脑在机器旁边走来走去。跟着他们的是克劳斯，以及托马斯，以及我从来没见过的几张脸。我推着清洁车往里走，同事张姐走过来，凑在我耳边说：“你看见没？据说是集团总部下来的人，工程总监带队，好几个人，好像是为了检查3号产线来的，不知道出什么事了。”我停在原地没说话。张姐是跟我一批来的，老家东北，来德国陪女儿读书，女儿念工程硕士，她在工厂做零工贴补家用，是个利索的女人，消息很灵通。她说今天早上副厂长也来了，还有集团的设备管理部的2个人。这排场不像是例行检查，更像是出了什么大事。我攥着清洁车的把手，手心又开始出汗。大约半个小时后，克劳斯从人群里出来，在车间里转了一圈，在我面前停下来，用英语问我：上周4凌晨5点到6点之间，你在3号产线这里工作过吗？我说是。他问：你碰过那台机器吗？车间里轰鸣声照旧，但我感觉周围忽然安静了，心跳声往上涌。我想了1秒钟，说：碰过。克劳斯的眼神没有变化，继续问：你做了什么？我说：我给主轴加了润滑油，调了一下液压背压参数，型号我认识，油品也对，操作程序没有超出暖机规程。他盯着我看了大概5秒钟，那5秒很长，长到我开始想自己是不是要被开除了，甚至开始想手边有没有什么证明我是机械工程师的东西。但我的证书在中国，我的工作经历在中国，
我在德国只有一张清洁工的临时劳动合同。然后克劳斯转过身，朝着3号产线那群穿西装的人喊了一句德语，我只听懂了最后几个词，大意是就是他。那群人朝我看过来，领头的是一个50多岁的男人，头发有点灰，西装笔挺，胸前别着一个我认不出来的徽章。他走过来，在我面前站定，用带口音的英语对我说：“你好，我是赫斯集团工程技术部的总监，我叫彼得·伦茨。我们来这里是因为3号产线的主轴状态监测系统在8天前采集到了一组异常数据，然后在随后的6天里，数据曲线出现了一个典型的干预后自我恢复的波形。维保日志上没有对应的操作记录，我们花了5天时间追查这个数据，最终追踪到了一个非常规操作节点，时间点是周4凌晨5点53分。他停了一下，看着我说：“那个操作非常精准。”我手里的清洁车把手硬邦邦的，我松了一下手指，攥了一下，再松开，喉咙有点干，说：“那是很基础的处理，发现的早的话，操作不复杂。”伦茨说：“你知道这台机器如果继续运行下去，3周后会发生什么吗？”我说：“主轴轴承会进入加速磨损阶段，精度偏差超出公差范围，停线大修，换主轴总成，工时加零件成本。这个型号的机器大概在18万到22万欧元之间。”车间里真的安静了，这一次不是我的错觉。几个站在旁边的工人不知道什么时候停下了手里的动作，都朝这边看过来。伦茨看着我，表情是我很难描述的那种，说：“你怎么会知道这些？”我在中国做过7年机械工程师，我说主要做数控机床的维保和改造，这种型号的主轴我处理过不下20台。他问：“那你为什么在这里做清洁工？”这个问题我没想到他会问，一下子不知道怎么回答。我老公在斯图加特做访问学者，我陪他来的，临时工签没有工作资质限制，清洁工好找，就先做着。我说话说出来之后觉得有点干涩，像是在解释什么不需要解释的事情。克劳斯对我说：“今天早些时候，我们的维保团队对那台机器做了一次全面检测，主轴轴承已经开始出现早期磨损，但是干预非常及时，目前损伤程度在可控范围内，正常维护一次，可以继续使用，不需要大修。”他停顿了一下，继续说：“你的判断准确，操作合规，用的油品和参数调整都符合原厂标准。我从业28年，在维保日志上没有记录的情况下，这是第一次。”张姐站在3米开外，嘴巴没合上。伦茨对我说：“我有一个问题，你在做那个操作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你是在一个你没有授权触碰的设备上进行干预？”“有想过。”我说，“但声音都听出来了，不做等于明知道有问题，装作没看见。我做不到那样。”他笑了一下，只是轻轻笑了一下，然后问：“你现在的合同还有多久到期？”我说：“2个月。”他从西装内袋里掏出一张名片，递给我，说：“到期之前，如果你愿意，可以联系我。我们集团在德国有3个制造基地，目前有几个技术岗位在招聘，你的资质我们可以评估。”名片的纸很厚实，边角有金色的烫印。我用2根手指接过来，心里有一块什么东西悄悄松动了，像是长时间攥紧的一只手，终于缓缓展开。送走那几个人的时候，托马斯走过来，拍了拍我的肩膀，用德语说了一句话。张姐在旁边给我翻译，说：“她说干得漂亮。”我低头看了看手里的名片，背面是英文，写着彼得·伦茨，赫斯集团工程技术部总监，下面是邮箱和直线电话。那天下午推着清洁车继续转了2个小时，
3号产线照旧运转，指示灯还是全绿，机器的轰鸣声和往常一模一样。但我走过那台机器旁边的时候，听了一下，声音平稳，没有任何多余的杂音。骑车回家的路上，风从两边吹过来，路边的银杏叶黄得很彻底，一片一片往下落，踩上去沙沙响。我给老公发微信说，那台机器没事了，我的清洁车旁边多了一张名片。老公发过来一个愣住的表情，过了一会儿说，你调了2下是什么意思？你给我说说。我把手机揣进兜里，没有立刻回，风把我的头发吹乱了。我用手拢了拢，想起7年前刚参加工作的时候，带我的师傅说过一句话，他说，一个工程师离了机器没有用，但只要还在机器旁边，随便干什么都藏不住。那时候我觉得这话有点自大，现在觉得他说的对。有些东西在骨子里，忘不掉，也藏不住，哪怕穿着清洁工的橘色反光背心，哪怕推着装满废料的清洁车，只要走到一台出了问题的机器旁边，耳朵会自动去听，手会自动去摸，脑子会自动开始判断，不需要任何人提醒，也不需要任何人授权，那是7年磨出来的本能，谁也拿不走。回到家，老公正在厨房煮面，看见我进门，把锅铲往锅边一搁，说到底怎么回事？我刚看新闻说，赫斯集团是德国前5的汽车零部件供应商。我坐在餐桌旁，把名片放在桌上，说，我在车间顺手调了一台机器，就2下，没什么大事。他盯着那张名片看了好一会儿，然后抬头看我，说，你是认真的吗？你就顺手调了2下？我说，就2下，不过那2下算准了。他愣了几秒，忽然笑出声来，转回去继续煮面，背对着我说，你这人随便干什么都藏不住。锅里的面条咕嘟咕嘟冒着热气，厨房的灯光黄得暖和，窗外的夜已经黑透了。斯图加特的街道安安静静，偶尔一辆电车从远处划过去，发出轻微的嗡鸣声。我把名片翻了个面，看了看彼得·伦茨这几个字，心里那块松动的东西慢慢落稳了。2个月后，临时合同到期那天，我给那个邮箱发了一封信，附上了中文的工作经历和国内的工程师资质证书，还有几个处理过的典型维保案例。写完以后，在草稿箱里放了半天才发出去，不是犹豫，是想把语气调得准确一点，不卑不亢，就跟平时写技术报告一样，把事实写清楚就行。3天以后收到了回复，是克劳斯发的，他说评估通过了，问我什么时候方便来谈细节。我把邮件转发给老公，他回了一个大拇指，然后问，你准备接吗？我看着屏幕想了大概2分钟，回复说，接，为什么不接？其实有些事情不复杂，你做了你该做的事，剩下的交给时间就好。就像那台机器，问题出现了，你处理了，它就会慢慢恢复正常，不需要你一直盯着，也不需要你反复去想自己做的对不对。凌晨5点40分的车间，荧光灯还是那种惨白的光，机器的轰鸣声从4面8方涌过来。推清洁车经过的时候，我侧了侧耳朵，没有任何异响，每一台机器都在平稳地转着，像是什么事也没发生过。